磨机是物料被破碎之后再进行研磨的关键设备，分为球磨机、棒磨机，广泛应用于建材、选矿、化工、冶金、电力及环保等行业的物料粉碎研磨处理。设备运行的过程中，其内部的钢球或钢棒不断冲击护板衬板，造成设备部件出现不同程度的磨损、松动、断裂、漏液等问题。针对这些问题，我们推出了一系列完善的解决方案和涂层材料，如修复铜体、端盖、进出料口溜槽的磨损及漏浆的密封等问题，同时赋予了材料极致的稳定性和结合强度，便于快速施工与旧设备翻新。性能优异，固化速度适中，操作简单易成型，对施工人员无很高的技术要求。选择我们的应用方案，就是为您的工业生产加上一道坚固的防护屏障，让您的生产更高效、更安心。也非常欢迎业内人士前来考察调研、学习交流和索取详细方案。